讯体育10月8日讯107比125，森林狼不敌雄鹿，遭遇季前赛3连败。去年才和森林狼签下5年1.47亿合同的维金斯，表现依然低迷，全场出战24分钟，6投2中，只得到6分，还出现了4次失误。2天前对雷霆，维金斯打了28分钟，9投2中，也才得到4分。2场比赛，维金斯出手15次，只得到10分，简直成为了一个笑话。3分失灵依然能赢球。2大关键词助火箭击败马刺迄今为止。森林狼季前赛1胜3负，维金斯场均得到 8.3 分 2.5 篮板，投篮命中率 36.4%， 三分命中率 28.6%。 维金斯在今天的比赛中也不是全无亮点，他抢下了5个篮板，竟然还全部是前场篮板，5个前场篮板对于维金斯来说有多难得。2017到18赛季，他打满82场常规赛和5场季后赛，只有1场比赛达到5个前场篮板，也难怪球迷们给维金斯起了一个养生曼巴的外号。毕竟一个身高2.03米的小前锋，上赛季场均篮板只有 4.4 个，和他身高体重几乎一模一样的奥托波特，场均篮板达到 6.4 个。维金斯的场均篮板数在首发小前锋里真的只能排在联盟倒数。本场比赛第1节维金斯就没有找到手感，4投1中，一个空间上篮也没能打成。在随后的比赛中，唐斯手感火热，森林狼的主要进攻也都依靠唐斯来终结。维金斯在大部分时间里成为了一个摆设，存在感极低。现在来看，巴特勒迟早要离开这支球队，而留下维金斯很可能会成为让森林狼后悔的一个决定。这个还不满24岁的年轻人早早开始了养生打法，常常让人感受不到他的潜力，进攻效率不断下滑。上赛季维金斯的投篮命中率只有 43.8%， 接近生涯最低点，罚球命中率也跌至 64.3%， 更是比上赛季跌了10几个百分点。也许让森林狼唯一感到欣慰的是维金斯的出勤率够高，4年来他只缺了1场比赛。雄鹿解说员 Jim Pasch 在比赛进行过程中给出了一个数据，希伯杜对雄鹿曾赢得18场胜利，而雄鹿也是他成为主教练以来赢下最多比赛的对手。可是今天历史没有重现，森林狼成为了输球的一方。看看场上的比分，再看看维金斯的数据，不知道希伯杜的心里是怎样的滋味。罗罗